有力挑起扁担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到新竹一鸣妙计，蓝营桃竹苗战将张善政、林根仁和谢福弘通通到场，和绿营桃园铁三角拼场，意味浓厚。我们国民党提名的每一个县市长，我一定要坚持中道、理性、务实、稳健，实实在在做事情。朱立伦营造蓝营大团结气势，但是否真的走中道路线，却引发质疑。因为中共军演刚落幕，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立刻率团去中国，更传出目的不只为了帮蓝营选举募粮草，背后还可能是中国主导要求前往。任何羞辱或者是无稽之谈，我真的不愿意回应。不要来羞辱我们，不要来把我们当作弱智，不要来用这样的方法来恶意的攻击我们。朱立伦驳斥传言，不过夏立言访中后，朱立伦除了主持中常会、神隐2天，都没公开行程，也被认为有意躲避敏感议题。毕竟炮火不止在党内，资深媒体人黄伟汉也在脸书 po 文怒批，国民党竟然派副主席去刚炮打台湾、军演恐吓的中国，现在绿营换肩已经拆弹，实质列车上却还加挂车厢，载着蓝营的人。这个时机去大陆，对国民党不利。对年底的选举会有影响，伤到我个人没有问题，伤到国民党。但是我们国民党爱台湾，我们坚持做对的事。尽管可能冲击年底选情，朱立伦仍强调是做对的事。但随着蓝营地方诸侯接连表态不挺，又让朱立伦领导威信备受质疑。3立黄大彭俊坦周新主采访报道。